正在看视频的小伙伴，不妨看一下自家 1.5P 空调 APF 数值，如果有超过 6.2 的，一定要私信或留言，说什么也要买来给大家再拆一期。当我们买空调的时候，我们的使用场景只要一旦确定下来，或者是我们的预算确定下来之后，对于空调本身我们最关注的点就莫过于它是否省电。它的省电参数会成为我们选购空调的一项重要指标。厂家也是抓住了用户买空调怕费电的这个痛点，在省电宣传上也是花样百出，从命名上就能看出端倪。某灵有超省电，某迪有酷省电，某米有巨省电，摩尔有净省电，后面还有省电侠、巨省电以及各种系列的升级版、Pro 版和 Max 版，让人看得眼花缭乱。而衡量空调省电能力的核心指标 APF 才是我们识别空调是否真正省电的重要参考。经过查询发现，目前 1.5P 空调 APF 数值最高的是 6.2， 单凭这个行业第一的 APF 这个头衔，就值得我们拆解研究一下，它到底是虚标噱头还是真有硬核实力。正在看视频的小伙伴，不妨看一下自家 1.5P 空调 APF 数值，如果有超过 6.2 的，一定要私信或留言，说什么也要买来给大家再拆一期。今天我们就来测评拆解这台 1.5P APF 行业第一的 TCL 小蓝 E 真省电 Max， 从核心硬件到技术细节，揭秘它究竟靠什么把省电做到行业天花板的。接下来咱们就直接开拆，先拆这个外机。这个外机拆卸也比较简单，打开之后，首先看到的就是它的冷凝器，采用的是双排铜管。经过测量发现它的直径为5毫米，上下一共有28组56根铜管。双排铜管的确比单排散热要好。这是一款塑封直流无刷电机，直流310伏，功率33瓦，这也是一个变频电机。这个是室外机的整体，我们从压缩机这里开始讲。这个是压缩机的进气管，进气之后圆筒子的东西，它是一个气液分离器，它的主要作用是不能让液体进入压缩机内部，这样会损坏压缩机的内部器件。它把气体和液体进行隔离，进入压缩机的只能是气体。然后从压缩机下边进去，然后上方是它的出气管，经过压缩机压缩之后变成高温高压的气体。这个出气管上方有一个温度传感器，出气管下来之后又接了一个圆筒子，它是一个液体收集，它就是把压缩机出来之后的润滑油给它收集到桶里面，重新回流到压缩机内进行润滑。然后随着这根主管道，我们可以看到出来之后进入的这个器件叫做电磁换向阀，前面就是一个电磁的继电器，它只要通电，继电器线圈会产生磁场，把阀门给它动作，就是不管它是拉开也好还是堵上也好，它就会动作。动作之后就能够让输出的这3根管子实现换向。它为什么要换向？主要就是你像我们夏天的时候，室内是凉的，然后室外它是热的，等到冬天需要制热的时候，它就通过这个电磁阀通电，然后把室内和室外的压缩机没有变，它还是流向还是这，就通过换向阀实现这个制冷剂的换向，就变成室内开始制热，室外变成制冷，吹的是冷风。这里重点说一下电磁换向阀，它只要把这根线拔掉，或者就是说这根线没有插，我们夏天的时候制冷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只要到冬天开始制热的时候，就会出现遥控器虽然已经打在制热档，但是吹出的还是冷风，就是因为电磁换向阀没有被通电或者是损坏。搞家电维修的、空调维修的，很多人会利用这个电磁换向阀的特点，把这根线拔掉，人为制造故障，然后进行维修，欺骗我们的消费者。从这个换向阀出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主管道上就是一个1进5出的这么一个管路，高温高压的气体进入到这个冷凝器散热。
所以从这里也能很清晰的看到它是5路的。这个5条细一点的通过进入到冷凝器，然后经过循环之后，下面5路又并在一起汇成一路这个主管道之后，进入到这个电子膨胀阀。电子膨胀阀的作用主要是起一个节流降压，只要经过冷凝器散热之后变成常温高压气体，也有一部分会变成液体，再经过电子膨胀阀节流降压之后，就会完全变成低温低压的液体，然后再经过这根细管就来到了室外机的这个输出端，它通过连接到我们室内液体制冷剂，就进入室内，就完成了制冷。这个电磁换向阀它是3合的，电子膨胀阀也是3合的。拆完室外机，我们再来拆室内机。TCL 这款空调的室内机采用卡扣式安装，相较室外机的螺丝拆卸方式，拆解难度显著增加。我们将直接呈现室内机拆解后的各部件，从左到右依次为内机框架、底座、蒸发器、滚筒风扇及电机，最右侧是显示屏与内机主板。在核心组件方面，风扇电机采用了广度威凌的塑封无刷直流电机，功率55瓦，搭配的滚筒风扇直径108毫米，长度700毫米，大风量的设计为快速制冷制热提供了硬件保障。室内机主板结构相对室外机更为简洁，蒸发器作为室内机的核心部件，长度70厘米，采用5路铜管循环设计，铜管数量多达22组，共44根，直径为5毫米。通过室内机与室外机拆解数据对比发现， TCL 这款能够实现 APF 6.2 这样的超高能耗比，其硬件配置功不可没。相较于格力、天翼、美的酷省电、小米巨省电等主流 1.5P 空调，它们的内机铜管仅配置16组32根，外机铜管24组48根，而 TCL 这款小蓝翼巨省电外机铜管数量达到了56根，内机铜管44根。凭借内外机铜管数量的双重优势，大幅提升热交换效率，为高能效节能奠定了坚实的基础。说完它的优点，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款空调的缺点。它冷凝器的铜管是5毫米的，其他品牌的空调很多采用6毫米和7毫米。压缩机的品牌参数都没有查到，它的型号是 WP102SG70-B01，有了解的朋友可以发弹幕或评论区告知一下。通过询问旗舰店的客服得知，装的是哪个品牌的压缩机，这个完全是随机的。还有一个缺点，不得不提醒一下大家， TCL 这款空调采用的是 R32 制冷剂，它的制冷效率确实要好过 R410A， 更不要说早期的 R22 了。但是 R32 属于可燃制冷剂，一旦大量泄漏，遇到明火可能会燃烧甚至爆炸。维修和充注制冷剂都有一定的安全操作要求，使用方面基本没啥影响，只是说可能存在风险，需要大家知道并注意。未来能不能制造出 APF 超过 6.2 的空调，技术层面完全是没有问题的。堆料、加大冷凝器、上更高效率的压缩机等，通过堆料就能够做得到。但作为商业化产品，需要算经济账，为了 0.1、0.2 的 APF 值，付出成倍的制造成本，而用户省下的电费可能10年都抵不上这个差价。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厂家自然不会盲目去做，而真正考验厂家的是如何在能效提升和合理售价之间找到黄金平衡点。这是我做的第一个空调测评视频，不由得也让我想起2015年那个闷热的夏天，我咬着牙买到了我人生当中的第一台空调。那是台没有什么功能的定频空调，制冷制热效果也一般，噪音还不小。可即便如此，在炎炎夏日里，它送出的那股带着塑料味的微风还是让我满心欢喜。这台空调陪伴我度过了无数个日夜，给家庭带来了很多舒心和温暖。10年过去，物价涨了又涨，而科技也在飞速发展，花同样的钱能买到的空调性能远超当年。正是有了像 TCL 这样的跨界品牌，也有了像小米这样的后起之秀，他们的不断创新与突破，才让我们能够更便宜地享受到科技带来的智能和便携，让空调不再是一个需要咬牙才能购置的奢侈品，更加不再是一件简简单单制冷制热的工具，而是能为我们营造更加健康、智能、舒适的生活环境。感谢这些扎根制造业的民族品牌，当然也要感谢屏幕前的你，非常感谢您的关注和点赞。
我是逻辑测评，我们下期再见。